听懂吗？听懂。来，跟着走，来，走。你们要你去人家去帮我买件。对啊，应该会在外面的，嗯。到下午，中秋节那天撑到下午就太热了，没想到下午有串串。对呀、下有串串我就去。说什么就撑的。对，没有，我就猫熊馆吹冷气，然后到时间到就我不会耶，我每天有固定的事，看不到。因为那天中秋节没事。那一天他们自己也在拍，那个对，可能他们知道，他早就已经发了，我们怎么可能拍得到？只是觉得，为什么手上都一根树枝，才会觉得，可是我想说，他如果是准备3串的话，为什么？那个什么肖像权，就是因为他在拍老虎，有人被人家那个。有人就一直在冲前啊，他就拍。他又不是名人，又不是什么网红，谁要他的肖像啊？人家肖像权是可以拿去做。譬如他就是他小三。之后被正宫告，那他会说是你的因素，会影响他的名誉。对，所以全都打模糊是对的。是跟金钱有关系。就虽然你不是，或者他翘班，因此影响他失业。那但是在法律上就说，你不能证明你损失多少钱，你就是告不成。因为他就说你想想，你照这样说法，我都还没发布，我哪来的肖像权呐？他绝对不是律师。他故意的。一点 common sense 都没有。对，他就唬你啊。对。在法律。不，我留着自己看不行吗？如果证明不了你什么损失的话，根本你告不了。你在公开场合，你凭什么不让人家怎么样拍，对不对？可能是。对呀，你自己要入境了。你可能是被人家可以做广告有收益，当广告。或者说你拍到他什么不对的，影响他的名誉。或者说他就是只是带着朋友什么，但是没想到他是带着小三，或者他是翘班，造成他损失，他可以看到。绝对不是学法律的人，唬人什么。对，民情就是这样跟我讲，你这个拍到一个人家就是律师来跟你讲，我说听起来有点怪怪。绝对不是律师绝对不会这样。律师更有。因为老虎那里现在就是很多人都喜欢背对着，在那我的肖像权。那最厉害还是柯文哲啊，肖像权也可以赚到400万。总统贵到他的账户里。你看他的矛盾越来越大。就那天给他扒了蛮多的。叫麂皮，他是把人家拉起来麂。对呀。他就在讲说，我去他，那个水莲。我去他才要带我去，如果我不去，他有可能要带我。你可能来不同因为公司讨论的影响，所以我才会想去，要没几个又要在那边。I'm sure that monkeys can talk, they just don't want to pay. Evolution. Is it yes? And I thought, oh, good question. And then he goes, what do you think? I thought it's going to be Oh, really? Yeah, so I'm really hoping. I haven't done much, but I should start. But it's yes, yeah, and I think I'll take a photo for you. 你看他们两个。哦，不是本场的，
这个两个，看到要报吗？帽子口罩没戴好，口罩没戴好。看到很多吗？要报吗？我看到老大。哇，有看到很大，有没有？我们有这边就是3只大只的。看到真的吗？你看到？对，那个。哦，恁个今天頭見啊！呢個，睇下頭呢隻頭見啊，頭真花環。又一隻小雞了。我把它压着，把它压着它，它动不了。没有赶来救弟弟？甩掉了。哎呦妈！追追追！对呀、在等下班呢、小老婆在旁边这一个。对，所以我们有上传，你就角落动物。角落动物。对对。 YouTube 吗？YouTube 对。因为这个大猩猩，他们 baby 在玩，蛮有趣。对。躺在这边，这个是哥哥在玩，跟哥哥玩呐、因为他妈妈玩，哥哥来了，哥哥来了。你每天都会来哦？差不多5天，对。